对小金，一个爱模型、爱科技、爱生活的小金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这款模型呢，是一款绝版的16的冰人模型的不是散件吧，就是冰人模型的这样一个武器啊。我们看一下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也是我从这个闲鱼上淘回来的啊。官方应该已经是停产很久了，我们看一下啦，是一个 Comanche Toys 的这样一个 CT 2016-008A 的这样一款自动步枪，看一下啊 Comanche Toys 的1:6的这样一个很德国的 G36自动步枪。我们看一下包装的话，是一个原厂的包装啊。这里有一个编号啊，不要看这个编号，看这个编号是 CT 2016-008A。这是一款沙色的啊。其实原装的话应该是有黑色和沙色两种颜色。我们看一下，是有做过这种旧化的。我们看一下。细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是一个弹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枪模从这里盒子里拿出来看一下，这个枪托是可以折叠的啊，看一下。旧画的还是非常漂亮的啊，看一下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可以组成一个双弹夹啊，应该是这样的啊。然后另外一边看一下，里面的这个子弹做的也还是不错的啊。双弹夹设计啊，按道理应该是这个样子吧啊，一上一下这样子。非常漂亮啊 ！OK， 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可爱猴小金，如果大家对我视频感兴趣，一定要记得关注我，拜拜。